都知道拳王泰森是一名当之无愧的拳王。在1986年之后，泰森统治了重量级拳坛五年。虽然泰森在擂台上战无不胜，但是他的人生却有一个非常大的污点，那就是在比赛中咬掉了对手霍利菲尔德的半个耳朵。霍利菲尔德也是一名世界级的拳王，但是泰森当时更加强悍，所以霍利菲尔德研究出了一种天克泰森的打法。霍利菲尔德在比赛中只要一对拳就立马搂抱泰森，所以在一番战中，大家都认为霍利菲尔德全场在使用耍赖的阴招。11个回合的比赛中，搂抱泰森无数次，每次搂抱都会用头去撞泰森的脑门和眉骨，但是这又不违反比赛规则，所以裁判并没有制止。在磨了整整11个回合之后，泰森可能被撞得心太崩了，一个不注意被霍利菲尔德抓住机会，一套组合拳直接击倒。一番战的比赛质量成为了当时很多人口诛笔伐的原因，但正是因为霍利菲尔德的行为，奠定了两个人二番战。二番战很快就批了下来，泰森认为自己报仇的机会终于来了，但是他没想到霍利菲尔德在比赛中依然使用自己的铁头功，把泰森撞得头皮发麻，并且越来越光明正大，当着裁判的面就撞泰森。无奈泰森空有一身力气却没法出拳，后来泰森的眉骨被霍利菲尔德撞破了，而且霍利菲尔德在被裁判拉开的时候还不停拍自己的头辱骂挑衅泰森，泰森彻底被激怒了，于是又一次被霍利菲尔德抱住的时候一口咬掉了老霍的耳朵上，这一下把霍利菲尔德咬得满场乱跳，裁判也终止了比赛。幸好泰森戴着牙套，只是咬断了8毫米长的一点，不然霍利菲尔德的整个耳朵怕是要凉凉了。霍利菲尔德赛后也说，虽然我的耳朵上少了一块肉，但是这场比赛我获得了将近4000万美元的报酬，我不会去怪罪泰森。